我真的是。不干活的时候说，这是干活也说，我怎么不会犁地啊？我家种了十几亩地，谁犁的？老是这样去说人家不干活啥之类。老是作秀啥的，我没有啊，我就是把农村的，就是干活的时候展现给你们，就不就搂个地嘛，就有什么可那啥的呀，有什么可装的呀，对不对？新进来哥姐们喜欢，谢谢力哥，谢谢力哥，你们跟小张授课，小心点赞就可以了哈，力哥不用收大礼，我不用收大礼，我对点点赞，免费的赞赞帮张点点，我就特别开心了，知道吧？知道不知道？哎呦，我是来干活的还是捡破烂的呀？这怎么这么多垃圾？老是说作秀，我哪有作秀吧？真的是。王大爷来了，来了吗？没来，没来，哪来了？对不对？哪有来吧？累死我了，干活再干活，放了多少牛？我现在不放牛了，知道吧？现在不放牛了。大家刷礼物吧，我没有让你们给我刷礼物啊，哥哥姐姐们，我没有让你们给我刷礼物，你们要是喜欢小张给小张点关注，点点赞就可以了，免费的赞赞帮张点点就可以了，也不要给我刷什么大礼物，知道吧？我现在又不打 PK， 我也不怎么样的，不用给我刷大礼物。你在干什么？我把这些地给刨一下，种菜吧，种菜吧，反正闲着也闲着，就种点菜啥之类的，知道吧，哥哥姐们。王大爷来了吗？啊！天爷哇，是你吗？王大爷来了吗？这是真的还是假的？
我不敢相信。真的是王大爷吗？哎，又跑了，又跑了，不是王大爷了，不是他。应该谈恋爱了，我没有谈恋爱啊，你们怎么老是说我谈恋爱了？我真的是没谈恋爱，知道吧？我谈不谈恋爱，你们怎么能看得出来的呀？我都不知道，我都看不出来，我哪有谈恋爱了吧？哎呦，这有点累，这醉得我有点累。不是不是，我说这个厨子醉得我有点累。喝点水吧，这，哎呦，这还挺重。是王大爷又走了，知道吧？是他。哎呦，不要老是去笑话我了，知道吧？我也挺不容易的，对吧？睡得那么累，跟啥一样？不是，我这个厨子是。官方爸爸，我说这个累是我这个厨子，你看是铁的，就是我一刨地的话，它往下坠，坠了就有点累。早知道我就做一个，让我爷爷就是，让他们做一个那种空心的呀。这是实心，这么多是实心，这也是实心的，所以说坠的我有点累。其他的啊，我没有说什么，啊。你们要是楼地刨地干活的话，不要整空，不要整实心的，实心的太坠了，知道吧？太累了，知道吧？官方爸爸，就是我干活还有直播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我老是喜欢想笑，就是老是喜欢笑，但是笑不代表我就是啊炒作啊什么之类，我这个人就喜欢笑，可能就是我笑起来就感觉不太正经，但是也没有什么坏心思，就是啊喜欢乐呵，对不对？那我直播的话板板脸的话又不太好看了，反正我就喜欢啊呲牙咧嘴啥的，但是没有不正经哈，官方爸爸。上冻流啊，天上的星星，哎呦啊！